那就到这里，我们进入我们今天的第三个话题。好，所以这是钟南山，他在2月9号发布了最新的研究结果。他认为呢，现在武汉病毒，到现在他们的团队认为，目前的这些数据显示呢，这个潜伏期的时间从3天到24天都有可能，而且他也认为，这其中以目前，这个疫情演变的速率呢，是不排除有超级传播者的。我们来看这则消息哦。钟南山的这个研究团队在2月9号的时候发表了最新的研究，他认为呢，这个潜伏期最长24天，那病患他是不一定会发烧，而这当中呢，肺部电脑断层扫描的准确率是达到了76.4%，并不是100%。除此之外呢，这病毒也会存于肠胃道污染物的传播，可以加速病毒的散布。这个呢是针对中国552家医院的1099病例的数据统计研究上做出了这样子的一个结论，所以是3到24天，而死亡率呢跟之前 SARS 相比也是相对来的比较低的。那其中一大部分的患者，他们初次就诊的时候是并没有发烧，还有影像学异常的表现，所以在一开始的时候如果找不出其他的症状的话呢，并不代表你就是没有感染武汉肺炎哦。而根据《新京报》的介绍，钟南山团队的调查报告是指出，大概是不到一半的患者在初次就诊的时候会发烧。如果是要以发烧来测验的话呢，是十分有可能会漏诊的。而且，并非所有的新型冠状病毒的感染者都患有肺炎。在入院的时候呢，大概840名的患者，他们用了这个 CT scan 之后，大概只有76.4%，他们表现是为肺炎的。而现在呢，我们也看到了这个传播的方式，除了大家现在很喜欢戴口罩，认为这个飞沫传播可能是一个大家比较熟知、了解，并且是认为传播速度最快、最直接的方式以外呢，现在也出现了多起，在我们知道香港就是出现了这个是以污染物的传播，在6.5%的粪便样本当中验出了2009的新冠状的病毒，部分的患者在肠胃道唾液或尿液当中是检测到了病毒，因此呢，卫生保护除了我们现在最担心的飞沫传播之外呢，应该也要来开始考虑到肠胃道分泌物的传播途径。不过这个发表的这个论文呢，现在是在这个医学类的论文预印本平台 MedRxiv，应该怎么说的？这个平台上面，它目前发表之后，并还没有经过同行的审评。这论文收集的是这个全中国31个省份的1334个案例，最终有效确诊案例1099例，所以可以说是目前这个样本数量最多的新型冠状病毒的论文。但是，再说一次哦，它是还没有经过同行的审评，所以这个研究内容是不是也请我们的何医师来点评一下呢？哦，他这篇文章，就是说，在这个网络这个刊物上发表，没有形成这个正式的发表文章，也更当然更谈不上就是说，同行点评或者是审核，因为这也是个新课题，谁也不是专家了，就面临的是一个突发事件，而且是个全新的一个瘟疫，一个病原体造成的这样子大规模的严重的一个流行病传播。那么这个时候，也就是说，只能说，谁掌握的这个病人多，谁有发言权，谁有话语权，别人也只能根据他说的数值来进行一些分析。他这说的这些东西呢，也都只是局限于一些临床观察的都这些东西一些统计而已。所以呢，还是相当的粗糙。也只是说1000多人，那么这1000多人，来自于国内各地。实际上呢，也有很大的误差，也就像那个上一次我们也谈到这个问题，也就是说1918的那个西班牙大流感，在美国中心地带或者是某个就是突发的中心地带，这个半径大概几十公里之内的区域，那死亡率非常高的。就是说第一次首发这个病人的时候，这个地方原来没有，突然发现一个这样子的，它死亡率非常高，能达到20%到30%。
因为它往往这个很容易统计出来，因为当时它是在军营里头发现，发生的。那一个军营，你像一个师、一个旅、一个团多少人，然后突然一爆发，或者多少人就中招了，然后死了，它很容易就去统计出来这样的一个致死率。而他们也发现，就随着这些人，他们也当时也有流散，对不对？部队也要迁徙啊，逃兵啊等等，老百姓啊等，他出现这样子弥散的过程中，迁徙的过程中，周边那些慢慢发展的那些呢，死亡率就会减低，是减低的。这跟中心地带的死亡率相，就是完全是成，不成比例的这个降低的，降低速率非常快，10%几，0.几了，到最后。所以这次的这个就是说武汉病毒呢，它也有这种趋势。在周边地带或者是更偏远的传播的那些地带，0.几可以达到。而说武汉、湖北是个重灾区，那么它现在死亡率能达到3%、4%、4.几等等。所以他这些病人，这1000多个病人取材到他铺到一块儿的话，当然也是有它的价值，只不过就是说他就又这里头我们看不出来，就是说在中心地带这些病人的情况和偏远的那些地方的那些病人是不是在大病例中间进行比较的话，他有没有显著性差异。这个还是很重要的，在流行病学上的话，他还是有很大的鉴别这个疾病的这个发病的 pattern， 就是类别吧。我接一通电话，我们有一位网友来电话。嗨，您好，欢迎您的来电。谢谢。我相信这一次武汉的疫情，中国政府在习主席的领导下和全国人民的配合努力治疗之下，一定能够战胜这次那个武汉的这次瘟疫，这次病毒。因为中国人啊，我觉得中国人他不是一个短跑选手，他是一个中长跑的选手。在短期内刚开始的时候，你可能会看到一些问题，会感觉到反应啊不过来，或者是反应有一些问题，但是经过一段时间，我们真正掌握了它的原理，它这个效能，这个作用，我们就会很快的来控制它，来这个最后来达到把这个问题解决。所以我相信尽管我们报纸媒体林林总总的有各种说法都有，但是最后我想中国人那个聪明的智慧，领导那个有力的决策，还有那个人民的配合，一定能够战胜这次那个所谓的这病毒和疾病。谢谢。你的定义什么叫战胜啊？另外一个，你说中长跑跑了17年了已经，啊？03年的 SARS 你还没死够人吗？对全世界的影响还不够吗？新问题，比如说2003年会遇到 SARS， 那么这次跟 SARS 是一类的病毒，你知道不知道啊？这一次的病毒，我相信对于很多包括中国的医学人员来讲，都是一个新课题，可能没有遇到过啊，没有遇到过，为什么重出来了呢？你不是说中长跑吗？17年了，跑没还没跑清楚啊？这个我们有的时候啊，这个啊，随着时间的推移，我们这个社会也在不断的变化，那个问题呢也在不断的出现和增多。所以这个病毒，别人都不出，就你出，你出了一家伙就弄了那么多人，这已经是达到了全世界没有的了。中国的人口多，各种各样的情况可能都有，在中国就发生了。所以中国政府，我相信在经过这一次的这个所谓的疫情之后啊，应该好好的总结经验教训，找出为什么会发生2003年的 SARS， 还有这一次的疫情，好好的总结经验教训，包括外部的经验教训和内部的经验教训，包括我们那个从政治方面来看，国际上对中国有没有什么啊敌对的这个政治势力来进行这个作用？这个敌对势力怎么讲啊？你这边犯病了，造成了个全世界的瘟疫，还怨人家敌对你呀？什么叫敌对呀？因为我们要看这个大环境发生。什么叫不敌对呢？我们还有敌对，就是我还没有说完，它包括两方面和三方面的问题。就第一个方面，你的政治势力的敌对势力，比方说大环境，我们要排除有没有外来的国际上的和中国那个敌对的那个国家和势力在中国做手脚。哦，比如说，哎，我跟你讲，你这个说法是一定要被公安局抓走的。你要是又在这公开造谣了，是不是？因为你的党中央正在跟你说了。谁在说是从美国出来造的？
要抓进去关十天，罚5000元的。给我判刑，我也不怕。我想表达我自己的说的是真话。还有一点呢，就是有没有听到我说话？听得到，听得到。啊，还有一点就是我们要总结内部的经验教训，外部就是外部势力。刚才说过了，你不让我继续说，我就不说了。这个。还有内部的经验教育，就从我们国内的。好的，您的时间到了，我们一般情况是3分钟。谢谢您的来电。我们其实欢迎所有的人都与我们来参与讨论。不过我发现一件事情，就是今天总是伟大领袖习主席的这个拥护者比较多一点，因为他出动了。对对对对对，突然这个发生了那么长时间以后，突然第一次露面了。对对对，那么我们最近呢，我们的其他方面的一些观众打电话，似乎在我的节目当中并不踊跃。我今天看到那个和平先生和陈小平先生的节目当中，网言往事当中呢，可以说是电话一个接一个，哎，一说就来了。嗨，您好，欢迎您的来电。哎，你好。哎，您请讲。啊，现在可以说吗？当然可以，您请讲。好 ，OK， 收。啊，我觉得那个嘉宾和主播没必要那么激动，因为我觉得从我现在这段时间听，觉得好像有一大批的，好像似乎是在做一个宣传，或者是说在做一个舆论上的弥补吧，尤其是在像民进啊或者其他外面媒体上的，因为好像似乎现在是在做一个大量的宣传吧，也许他们觉得太被动了现在，所以我觉得嘉宾和主播没必要那么转脖子。谢谢，就这观点。好，非常感谢，谢谢您的来电。那么呢，我们现在回到我们的话题本身。钟南山呢，可以说在这一次，也包括在上一次呢，都是历次呢，都讲了很多的话。那么这一次他又讲到了一个新说法，叫24天的潜伏期。您觉得这样的一个说法，是否回归到了一个理性或者一个科学性方面呢？我想这个东西也是他始料不及的。这个能够及时的纠正自己以前的说法，根据事实来说话，这个是应该是肯定的。毕竟他现在的已经从这个十二月中到现在已经是进入到这个二月中旬了，这么长时间内已经死了，比 SARS 已经死了，这染病的就已经是死几倍了？3倍，4、5倍了，4、5倍了。对，死的人也超过了4、4、8、32。对，那都4倍多，五倍多了。现在4万多了嘛？4万多了，那就是5倍了。嗯，所以这样的一个大宗病例，让他能够从这些病例中间得出一些修订他以前说法的数据的话，这也是不难的一件事儿。应该肯定，反正他就及时的向同行专家、向国际上进行分享这他们得到的信息。这还是应该值得肯定的。您觉得这个是值得一个肯定的。与此同时呢，他也这次讲到了一个超级传播者。很多人呢都在寻找这样一个超级传播者，目前呢其实并没有找到毒源到底在哪里。那么当然这个超级传播者呢也不能够排除，因为不断的证据显示呢，有人呢一个人呢就传几十人甚至上百人的案例都有。这两天我们也获得了很多的信息，是在很多的医院呢院内进行的传播，那么就一个病人的到来呢导致了几十人甚至医务人员互相之间的传播也是非常严重，包括李文亮医生呢也是其一。那么今天呢，刚才我看到有一位网友留言，不知道这个信息是否是准确的，我们还需要再核实，但是我觉得应该给观众朋友说一下。那么就是中国的最新的报告显示呢，今天没有增加新的疑似病人。您觉得这个数据这个说法符合科学常识吗？这是流行病学的一个基本表示极大怀疑，极大的怀疑。或者可以直接说否定它吗？我觉得就是又在掩盖什么，一个政治上的一个需要。对对对，也是这两天呢有很多数据呢都出现了很多的很奇妙的变化。那么我们也这两天呢在采访了很多的医学方面的一些专家，他们都告诉我们的结论和结果呢，包括在历史上的一些流行病的一个规律呢，都不像中国这样的现在的数据的变化。那么与此同时呢，也得到了一个新说法呢，就是为了复工，很多数据是可以改变的。那么真的是这样吗？您觉得可能是这样吗？为什么不呢？
您的一个为什么不呢？让我觉得内心一下子可觉得很恐惧。那么，哦，又有电话。嗨，您好，欢迎您的来电，Candy。你好，哎，您请讲。对，我想说一下中医的问题哈，两位老师好哈。我呢是在大陆呢，我现在在美国，在大陆呢，我是，那个干了20年的护士。因为我那个时候在泌尿科哈，就关于肾脏的问题哈。如果有的患者哈，他要是说的吃中药了，就是肾科的医生就不给他看了，说你不要出去吃中药了，所以中药对肾脏的损伤非常的大。而且呢哈，我就觉得呢哈，好像是中国是不是忽悠老百姓呢？我就给我一种感觉，实在没有办法了，他是不是用中医这个事情哈，给人家有一线希望？我是这么想的，这件事儿，完事儿。另外还有，我就觉得哈，就是说，在封城之前哈，美国也回来了不少留学生哈，还有一些中国来的，就是飞机还没有停呢哈。但是我觉得哈，现在有正经单位的，就是美国人哈，你比方说你在邮局工作了或者怎么的了，领导就直接让你在家隔离14天。但是有一些人呢哈，他就是说的没有这责任感，他回来之后呢哈，仍然呢哈，就是说的，让孩子出去呢上学什么都不隔离，所以呢，我感觉到哈，美国呢哈，在20多号我就感觉到哈，还是之前，因为6号左右吧，差不多少，就是说封机了或者怎么的哈，在20多号我就觉得这件事情就可以见分晓，我就给我一种感觉哈。这件事情还没那么完，所以我每天呢都在盯着哈，中国的那个就美国的疫情，就是现在是，好像是12例呀哈，就是这样的哈，我就给我一种感觉呢，有一点担心。那么好，您就谢谢最主要担心是认为呢，恐怕这个疫情已经啊。传播到了美国，只不过是还没有到一个所以爆发期。我对中药哈，这种哈，就是说它能治病哈，我是表示怀疑的。这件事情，因为我不是医生，我是个护士，但是我也感觉到哈，这件事情还有待于去验证。完事，另外呢哈，我儿子呢是在美国读医学博士，我儿子搞生物的，我儿子跟我说了哈，这件事情哈，就是说的关于是不是人造的这种病毒哈，哎，画了一个问号，他那个意思说，他都可以造出病毒。是一个很简单的，对，所以这件事情我就是说有一种保留，就是说究竟怎么回事呢？我还弄不清楚，所以谢谢两位主持人，谢谢好，您的谢谢来您的来电，电，欢迎您随时跟我们联系，多多来电，一起来分享，谢谢您，谢谢谢谢，您请，您回答一下这位网友的刚才的来电。他所说的这些呢，都非常的合乎逻辑。只要有一定的基础医学的知识，或者是常规的科学的素养，我想这样子做出这样子的提问或者是疑虑，都是可以，都是非常自然的。没有什么就是超出常理的。而像刚才那位，自甘武那样子的，我相信那个人是个文盲，这个打电话进来的这个听众呢是个护士，他肯定有相当的医疗的这个素养。我们又有海外来电，很远的地方来。嗨，您好，欢迎您的来电，请您关掉背景的声音。喂，哎，您请讲，您请讲。哎，你好，你好，非常喜欢您的节目，谢谢。我现在啊，觉得对国内的百姓啊，有一种什么感觉呢？哀其不幸，怒其不争。共产党的统治基础就是他们这些人，所以我现在真正的、深深的明白了鲁迅为什么要弃医从文。刚才何医生对那个五毛的斥责，我非常赞同。对于这种人，真的是不能客气，别跟他们讲什么温良恭俭让，一定真的是要。谢谢。不但是给他们，给很多人一种棒喝，真的是需要的是启蒙教育，否则悲剧是一次又一次的发生，很绝望，没救。谢谢两位啊。好，谢谢谢谢谢谢。哎，我就喜欢我们的网友随时随地来电，
打断我们的发言，因为我觉得网友的意见高手真的很多。确实这两天看到在每天做节目的时候，有很多人通过比如周末的时候，民进的所有的节目呢都是啊，当然将来会更加好一些，会可以打电话，平时呢我们都是通过 Zoom 的会议，那么这样的一个也有很多人的参与，而水平特别高的人很多，而且有专业性的，有特别研究生物的，有研究医学的，有研究政治的，有研究经济的，哎呀简直是我每天都在享受在知识的海洋当中。是的，在这个交流的过程中，我们自身也得到很多的这种思想的火花的碰撞，对，和新最新的一些观点。对，嗨您好，欢迎您的来电。哦你好，我现在可以说话吗？当然可以，您请。我就想，你这是直播吗？现在是直播，是直播。好，谢谢两位先生主持。我就是想就是说谈一下这个病毒的这个危害，就是说我现在听说现在已经第四代，而且是越来越强。那么你们可不可以通过这个新闻呼吁一下中国的那个？政府的就是层层的那个政府，他们能不能像美国呀，像世界一些医生啊、科学家啊这些开开大门，让他们来帮助一下解决这个问题？因为这个病毒呢，你像那个川普总统和习近平总书记谈话，那习近平就这个天气热了以后。就可以那个病毒自然消退，那么那这几个月那不是死人越来越多，而且这不是一个办法，就是说能不能呼吁一下，让他们就是说接受这种医疗的帮助，因为像台湾、香港多很好的医生，他们也可以来啊。对吧，他要不愿意接收像美国人，就是说这些说英语的，那么学华语的这些医生也可以来帮忙啊。嗯，就是说的让他们来帮一下，因为这个球不是说丢面子什么厉害国之人，这个球是救老百姓啊，那老百姓您说的很有道理。嗯，还有什么观点？谢谢你还有什么？好啊，没什么观点，谢谢谢谢谢谢。哎，又有一位网友的打来电话。喂，您好。哎，你好，你好，你是马俊吗？是，我是马俊，您请。我想给民进的听众讲一句，就是说，没有共产党就没有武汉病毒啊，共产党比武汉病毒还坏，哎，还毒，是吧？我那些我希望那些拥护共产党的人啊，都死光光，哎。您别这样。如果没有人反对，没有人拥护的话，反对就是没有价值的呀。凡是拥护共产党的人都应该死光光，是吧？谢谢，理解你的心情，理解你的心情，谢谢，理解您的心情，谢谢，谢谢您的来电。那么很多网友哦，你看今天我刚才一叫苦，说没人来电话，大家都来电话了。嗨，您好，欢迎您的来电，您请讲。喂。他说可能没有声音，他可能信号不太好。哎呦，又来了，又来了。嗨，您好，欢迎您的来电。将来会更加好一些，可以打电话。喂 ，Hello， 嗨，欢迎您的来电，您请讲。您把背景关掉，背景声音有点杂音。Yeah, OK， 我就是说啊，Trump打的中国人的。的趋势上面，你能听见吗？他是说的很好听，做的就是不一样。现在我们邮局从明天开始不能送中国大陆来的那个包裹了。您是从国内打过来的是吧？不是，他是从这里，他告诉说是从明天开始就不可以收来自于中国的包裹了，是这样吗？对啊，嗯，我们不能送了。哦。好的， yeah, 所以说啊，川普真的做说的很好听，他做的就是举起笔看。嗯，好，谢谢您的来电，我们知道了，谢谢。
这网友的声音我们也听不到。我们现在还是再说回我们的一个主题。那么我们的主题呢，就是刚才关于钟南山院士说的24天。那么同时呢，不排除超级的传播者，以及我们前面那位嘉宾所提出来的一个疑问，您如何看？如果他现在的资料已经展示出能够3周以上，甚至3周多的这种携带病毒，那么肯定这种超级传播者是非常显然，他这个是带有很大的威胁性，对于整个的疫情的播散扩大来说的话，那确实是很带有很大的威胁性，而且这种现象呢，在 SARS 的时候还没有看到。是的，这是这一次这个病毒武汉病毒的特有的这样的一种情况。另外一个刚才谈到，就是说你也谈到这个问题，就是说在医院内的这种高发院内感染，这是确实是现在看来带来的一个极大的危害。那么最重要的，其实我对于我个人来讲，我比较关心的是潜伏最长可以24天。对，前面有一位网友打电话来，一位女士，她说她是护士，她的孩子是学医的，她就讲到一句话，就是2月6日的时候呢，美国才真正开始封禁这样一个情况。那么您认为，如果真的有24天的潜伏期的话，那么原液体到达美国的很多人封关之前是很多的，确实。那么会不会在全世界，不光光是美国了，会不会又爆发一种新的一种感染呢？这个可能性是应该是有，但是至少现阶段来说还没有看到呈现突然爆发出现的这种情况。这个有几个因素，就也就是说，一方面呢，这些人呢可能确实是比较 lucky， 他就是不发病，他就是不发病，而且他最后就是自回来以后呢比较注意隔离。所以呢，他因为在那个时候他已经知道了中国这个情况，他就是在做好了自己的隔离，那么就没有造成在美国的播散，这个是多种因素。而且另外一个，他到了美国以后，一般你看更多的是到加州啊这些地方，加州比较多，所以加州有2、3、4个病人，所以集中在那个地方。但是那个地方呢，相对来讲气候又比较温暖热。所以不像芝加哥呀、东北部啊这地方那么冷，所以这个环境呢可能也限制了在那个地方出现这样流行的，然后更多扩散的。对，这可能是一种。那么您这个说法是否是和温度变化会？这显然肯定是应该有关系，应该有关系。那就作证了我们一会儿要谈到的一个话题，就是关于美国的总统所讲天气热了就会好的这个观点。那么我们现在呢，先听一听一位网友的来电。嗨，您好，您请讲。你好，马先生吗？哎，是我，很高兴您来接到您的电话。 您请讲。我呢没有什么很简短的，我呢一直想满足我一个好奇心。那我什么好奇心呢？我想问一下，当初抓李医生和审讯李医生那些警察，现在是否别来无恙？好，我们会在节目当中给您讲述这件事情，好吗？谢谢您的来电。那么这个观众问了一个大家已经遗忘的一件事情。说句实在话，我也一直在问这个问题。对，我看到您今天端来的这盆花，身上带来的花呢，我们一会儿给观众们做一个解释，和医生呢为什么要亲自带来了一盆花。